尝着就回味一下小时候的味道。回味小时候。又一样。咱小时候的月饼就是老甜。哦，那时候一个吃不一个大那个大冰糖啊，是吧？硌牙。然后那个就是，本来做的时候我想还原，就100%的还原就是小时候的，但后来改了。为啥？因为那个大冰糖不中。对，还硌牙那个。那个大冰糖不行。到明天一人给你买个大高板头做，是吧？真是明天给你买个大高板头做。咱有高板头。是，我再蘸那个小花生。或者对。看到没有，姐妹们？想尝一下咱这个月饼不？小时候的味道，皮薄馅多馅厚，然后虽说加青红丝，但是没有别的那味儿，咬上一口糯的，它是软的，就是跟小时候那个一样的，姐妹们，咬上一口真的是非常好吃，看到没有？皮真的是非常的薄。咱这个月饼呢，看到没有，姐妹们？就是你收到货给我展示的一样，我拿的这个是叫5仁的，10块09毛。给咱发2斤的那个，2斤一单里边2斤里边10个。我没看到你买的东西为啥不？我没看到，不好意思，月饼有青红丝，不可以混合？拍了一单好嘞，2斤是几个？2斤是10个。叉烧是什么样的？叉烧是大的，姐妹们5仁跟果仁和5仁的里面不一样吗？一样，上面就加了一层果脯。我一个给你解答，这个是叉烧是咸的，不是甜的9块8，这一个是1斤。这个是叉烧的，豆沙的是不？好嘞，荞麦5仁的看一下，好嘞。我先叫你看下豆沙的，这个豆沙的豆沙的，姐妹们，这都是豆沙的，看到没有？这是豆沙的有无糖的吗？没有，这月饼里头都加糖，跟你实话实说。如果说没有糖，我是坑你姐呀，它都是带糖了但是有那种微甜，那个荞麦的就是属于微甜，咱这个是荞麦的，看到没？这个是荞麦5仁的荞麦5仁的也是皮薄馅厚，然后属于微的甜。这个荞麦5仁的就有一点点甜味这荞麦5仁的就有一点点甜味，甜味不大，甜味不足，非常的好吃老5仁嘛，这就是没成俺小的时候，俺在这边都吃着。姐姐，你问你小时候是吃这是月饼卖家？对，看过人。我觉得还没这好吃，那咱想打。发货不是礼盒，没带礼盒，到8月15要给俺再加礼盒，给啥？老5仁呢？还有老货的暂时没有。5仁的有几种？5仁的不，姐妹们，有一个是荞麦5仁，有一个是张荣5仁的，还有就是咱那个果脯的呢。这个果脯你看一下，也是5仁里边，果脯上面加了一层果，里边也是5仁，果脯5仁我性价比高一点，就是5仁跟荞麦5仁的。芳草时期问你嘛，啥是小米过2天，1斤多少钱？然后咱姐妹们，咱这个月饼呢，9块8，这是1斤，是个叉烧就这个。然后剩下的呢，10块09毛2斤，11块09毛那个荞麦5仁也是2斤。花妮说她带吃，混合装的没有1斤几个，2斤里边10个怎么不怎么甜的有吗？荞麦的姐姐不愿意吃甜的，拍荞麦的，荞麦不怎么甜，荞麦是微的甜。包装盒没有，咱直接带个盒子，但是呢它都是独立包装，月饼现在就是一个点心，姐妹们，它都是独立包装的要礼盒装的可以送人，那过2天吧，要礼盒装的到时候咱单独一场。保质期呗，保质期5仁的是120天，荞麦5仁的也是120天，黑豆沙90天，果仁月饼是180天，5仁叉烧120天，姐妹们是它的保质期不一样，该弄点无糖的，没弄，姐姐妹妹没弄，因为那个就是那个只整了一款是荞麦的糖烧的，对，叉烧什么区别？叉烧是个大的，叉烧是个咸的，这个是叉烧是个大的，叉烧是个咸的。1斤月饼，1斤月饼5个，2斤月饼里边是那个10个，咱这个9块8的1斤是1个叉烧，这是大叉烧。然后呢，咱那个月饼姐妹们你看后边的10块09毛给咱2斤5仁的，11块09毛也是2斤，12块09毛也是2斤，就除了叉烧以外都是2斤，就叉烧是1斤。回购家的好吃是不？谢谢你的支持不会让你失望，姐妹们，哪一个都不会让你失望的。叉烧有没有切开的？叉烧有切开的，你看一下，这个叉烧是切开，这个大叉烧就得看看这个叉烧，这是切开的看到吗？里边是叉烧，里边是肉松、瓜子仁叉烧，这个是叉烧的姐妹们，叉烧。
这是叉烧的，叉烧里面都有什么呀？瓜子仁、肉松，叉烧里边是咸的。5仁1斤，果仁，它没有姐姐，它没有那个在一块混。